晕鸟坏了。今天下课后和同学去吃一家自贡菜，这家我同学他们都吃，我都说很好吃。几个人排练完真的累得要死，跟饿狼扑食一样。今天我也是非常少见的干了第2碗饭。最近的活动真的需要给自己一个大大的补给。我现在准备化个妆，我去，我不知道我为什么碎发会这么多，咱们直接来一个变装好吧？现在出门感觉我左右两边的眼珠珠戴反了，因为我一般就是一个0度，一个200度。我现在要在车上调换一下我的左右眼，每次这种高难度系数的动作在车上完成就很困难。整个教学楼里都没有什么声音，特别安静。现在每次拍日常照都喜欢用这个 Snapchat， 非常的可爱呀。下午的5点钟开启了今天的第1顿，刚好这个时间是吃饭时间，大家可以自由活动，我就开了一个直播。最近很久没有在抖音上直播了，全是在小红书上播，感觉有一点点的陌生了都。我们现在去旁边那个表演教室完整的拉一遍我们就走。非常疲惫的演完下场，真的困得不行了，我准备休息一下。排练完几点？10点01分，饿得不行了呀！我们刚好关门，来拿一下我的箱子。现在准备去学校外面觅食，这个时候已经身心俱疲，嗓子都要冒烟了。看一下晚上10点半的校园，整个都非常的空旷。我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手有多么的搞笑。选择了一个校门口最近的热炉，饿的时候一般只吃熟食。学校的超市关了，所以买一杯这个柠檬茶。一点累吗？每天拖个大行李箱。这是最后一次拖了，下次拖就是咱们彻底的离开学校了。就是大戏演完了。是的。有点太累了，好吧，也是有点太累了。终于回到了寝室，晕鸟坏了，冻干上我的发箍，开启战斗模式。今天可以来一个小小的吃播。还好我上次吃张亮麻辣烫带了一个这个醋包，我就喜欢加很多很多醋。